天耀，我在。这个真的有声音，这小东西比花围还好玩。你在哪儿啊？你猜啊？燕回。你逆着方向，我看不清。燕回。亮起。指缝间一阵阵我在这儿。划过你我年轮，清风散离，落雁会消失。你明天一定要小心啊！如果饿了的话，就吃点包子。一遍又一遍。